昨晚回来太晚了，睡醒就已经2点半了。现在外面又在下雨了，密密麻麻的雨滴打在帐篷上面。咱还是出去攒钱吧，兄弟们。下雨还是攒钱的时候。前几天暴雨的时候，这条裤子湿了，然后晾在上面，现在已经干了。看，我这身上也是这条裤子，我一般同样的会买好几件，所以我经常换衣服。大家不要觉得我没有换衣服，我是有洁癖的男人。我经常换衣服的，你们只是不知道。换了，你们可能以为我没换，实际上我已经换了，因为我有2条。下雨呀，就是咱攒钱的时候，记住这个口号，咱继续出发，出去攒钱。出发，兄弟们 ，Go Go Go！ 咱这个基地这个树啊，都长大了，都成大树了。你看，站到这里都看不到基地了，变成大树了。现在，嘿嘿，出发！好，行。都比较小。好，我揣兜里。接了第1单，送1张储存卡。按跑腿。2748这边是吧？就是吧。不知道别人送货送过来的。哦，那就几个人的。哎，你好，我买到了，给你放门口了。好好。拜拜。到。外卖。拜拜。送完这2单，只有130。我想去吃小火锅，好久没有吃好吃的了。吃完粉再上班。哇，这家羊肉粉特好吃。外卖到了，这边机器人给你送上去啊。那8611是吧？好，拜拜。到。好，谢谢啊。进来，回家。回来了，兄弟们，怎么感觉基地这么湿呢？就是这周围下雨不是雨，下午就停了嘛，但是感觉周围特别湿，湿气比较重。还好我阳气比较重，火气比较大，不然高低要得风湿了，不影响虫才是。
今天没啥单呀，只跑了140，这是算是我雨天跑的比较少的一次，140。我这里还有很多零食，我最近特别想吃零食，就买了很多零食，有方便面、鲜贝、薯片，然后还有这个，因为我今天白天吃了那个羊肉粉，现在也没多少饿的话我就吃这个零食，吃了零食的话就不会饿。这水汽比较重，我把电热毯打开烤一下，到时候整个帐篷里面都会干干的，把水汽烤干。湖北这边本来就是比较干燥的地区，只是最近下雨了才比较潮湿。我把电热毯一打开，它里面发热了，就把水蒸气给蒸发了。往右去。